到老板上班，或是碰上必须要盯表出席的场合时，什么样的车才适合呢？的确，这类看起来就非常稳重的车，在全世界都是后座乘客最喜爱的外形。不追求超低风阻，不追求鲜艳的颜色，他们讲究的是坐在后座能有多舒适就要有多舒适。不过这类售价超过千万的房车，由于产量并不多，买家就算拿得出钱来，还是要花时间等待才行。因此除了原厂的稳定货源之外，还有一些车商拼的就是对市场的敏锐性。一般我们做法上，我们都会提早跟原厂来做下定的这样一个动作。那由于提早做下定，那所以经由我们这样子一个灵活的行销，还有这样子的一个管道，国内消费者比别的渠道更快，而且时间更缩短半年以上拿到你心目中理想的车辆。不止稳定度要够，由于顶级车辆碰上维修时，往往会因为备料的问题又要多花时间等待，因此谁能减少麻烦，谁就容易抓住客户的心。这种车都是从德国、英国甚至于法国来，在国外这个资源的部分，针对车子的问题点，那我想这个我们也一定很快能够得到适当适合的这样一个零件。不同于纯后座乘客的选择，一些年轻买家就算是挑房车，也要看它是不是有好性能。增压引擎的设计，让最大扭力可以在2000转左右全速涌出。这种表现对于驾驶来说，好像只要稍微用点力就能达到这种感觉。强悍的市区行驶性能，外加前座有着以驾驶者为导向的中控台，里头明显的超跑风格，但是外观与后座又特别琢磨在后座乘客的需求上。垂钓性能还是要能凸显身份，顶级房车更是需要精挑细选。